破碎的力量。當裂縫成為光的入口，有一個關於日本陶藝的故事。一隻心愛的茶碗不小心摔裂了，主人沒有把它丟掉，而是請匠人用金漆把裂縫一一修補。修補完成後，那隻茶碗不但沒有失去價值，反而因為一道道金線變得獨一無二，比從前更美。匠人說，裂縫不是失敗，而是歷史；金線不是遮掩，而是榮耀。這正是破碎的力量。在我們的生命中，破碎往往以失敗、羞愧、失去、創傷的樣貌出現。我們很自然地想否認、隱藏、重來，甚至盼望這些事從未發生過。但信仰給了我們一個完全不同的視角。神不一定抹去歷史，卻能改變歷史對我們的影響。他不急着換掉破碎的人，而是進入破碎之中，修復、醫治，再使用。從故事中我們學到什麼？第一，破碎讓人更真實，也更能連結他人。當一個人經歷過痛，他才真正懂得別人的軟弱。那些能安慰人的，往往不是理論正確的話，而是我也走過那條路的生命。正因為經歷過黑夜，破碎的人反而成了別人的燈。第二，破碎讓光照進來，使人與神更深相遇。許多人是在最無能為力的時候，才真正向神敞開心。破碎拆毀了自以為足夠的外殼，讓人不再靠自己，而是學會倚靠。裂縫不是終點，而是光進入心裡的地方。第三，破碎若獻給神，就能被神使用。單獨的破碎只會帶來疼痛，但交在神手中的破碎會被轉化為祝福。就像5餅2魚，不在於有多少，而在於是否願意獻上。神從不問你缺少什麼，只問你願不願意把手中真實的一切交給他。第四，破碎是醫治的入口，而不是羞恥的記號。神不像審判官，更像父親，他觸摸傷口，不是責備，而是醫治。有些傷不會立刻消失，但在他懷中，疼痛不再孤單，傷疤最終會成為榮耀的記號。那我們應該怎麼做？一是停止否認破碎，承認自己需要醫治；二是把破碎帶到神面前，而不是獨自承受；三是等候修復，而非急着展示，讓傷口先成為傷疤；四是當被修復後，謙卑地祝福他人，讓自己的故事成為別人的盼望。你不需要完美才能被愛，也不需要完整才能被使用。當你願意讓神進入裂縫之中，你會發現，正是這些破碎，讓你成為光的一部分。